大家好，现实视角看中国。俄罗斯的唯一的一艘航母叫库兹涅佐夫号。他报道是说要退役啊，昨天报道的啊，说就不修了。原来说放在这个船坞里修了好多年了，修不起来，说不修了，那就等于是要当成废铁处理了。那这样呢，就是俄罗斯作为五常之一，就五常都有航母嘛，它也作为五常之一的国家，就它没有了航母。这个事儿我也看了一下，就是俄罗斯那面这个网上的这些个反应啊，反应不强烈，没什么反应。但是在中国的这个互联网上，反应非常强烈。这个就反映了中国社会的一种苏联情节或者是俄罗斯情节。就是中国这个社会呢，它首先没有脱离了农业社会，那现在或者叫农民社会，或者叫农民工社会，就是这一系列的东西，它没有脱离到这个东西，它没有进入这个现代的这个思维，这是第一个特点。第二个特点，它就是我说过很多次啊，它是一个道德社会，就是你让它进入法治这东西非常难啊。然后呢，它是奉行一个原来的这个皇帝专权的这种大家长社会，就后来到人民民主专政，这都是一致的。它没有这些东西，它受不了。那另外呢，就是新养成了一个病，就是苏联病、俄罗斯病。就这个病呢，就是和建国之后，就是和俄罗斯之间这种，和前苏联之间这种的，就是共产党国家之间这种的错综复杂的关系引发的。你比如说，对于俄罗斯或者是前苏联对中国的影响，这个看法基本上是比较两极的，就是年纪比较大的，包括也经历过苏联援助工程的一些和苏联援助工程师一起工作的那些工程师。就是他们对这个苏联其实还是有崇拜心态的，而且他们也感谢，说是还是定义是苏联帮助中国，新中国完成了这个工业化啊，就是要不然没有苏联的帮助，我们建国之后没有那么快能把工业搞起来，这是他们的一个基本论断啊。但另一方面就是抱有民族主义特点的这个，就是说对俄罗斯的这个仇恨。这个愤慨在这个民间社会也广泛存在。那还有一个事儿呢，就是说什么？就是文革期间是否定了这个赫鲁晓夫，但是没有否定斯大林，就斯大林没有否定这个事儿，就是在现在这个中国社会上，它也会产生一个巨大的影响。前一天呢，还有人讲啊，我还在网上看到有人说这个应该还是要斗倒这个赫鲁晓夫，还是要斗倒就中国人斗倒赫鲁晓夫这个心，一直没变，就是包括中苏论战啊，也是这样的一个问题。那现在还是放在这个基础上，就是如果你没有否定斯大林啊，没有否定包括列宁，就是这一段的革命，那就没有办法正视整个苏联的这段历史。所以说，这就含有了苏联情节和俄罗斯情节，就这部分人对这个方面的情节很深。就是即便有很多人认为，就俄罗斯这个民族它不怎么样，它是一个很差的民族，它是一个强盗民族，但是他们对苏联的这个情节也是很重的，就是特别是50年代，四五十年代生人的这些人，然而就是这个库兹涅佐夫号这个一淘汰，就国内就沸腾了啊！国内说，哎呀，这个表现出几种心态，一个就是说太可惜了。那么太可惜这种心态，它反映了一个什么心态呢？就是太可惜这个心态，这个是反映在这个瓦格良号上。就是中国把瓦格良号买过来，现在变成了辽宁舰啊。就是我们现在辽宁舰不是还是很牛嘛？辽宁舰还是很牛，但牛也不知道牛过几次啊，反正是差不多吧，和这个就是比这个库兹涅佐夫号好一点。库兹涅佐夫号从造出来之后就没有干出来什么长脸的事儿，都是干了现眼的事儿，不是着火就掉飞机啊，要么还把窗户给搞塌了等等，这一系列的不好事都叫他干上了。但是呢，就是这个瓦格良号就到了中国变成辽宁号，到底有多大作用？这个因为大家也不是很清楚，所以说呢，有这种捡破烂心态，就中国人有一种捡废品的心态。就是因为受穷，因为经常受穷，看着什么都是好东西。这东西就不修了，你看这东西要拿过来中国修，那你看我们就把它变成另外的一艘航母。那你现在就是说，你现在非核动力这个航母，那你只能作为防御性的航母，你有什么用呢？你也开不出去。你包括这个山东舰以及要下水这个福建舰，
你能体现出来的这个价值其实也不大。按照一些军事专家讲的，也就是说给敌方浪费一定的火力，因为你走不出去。就是你作为一个飞机的平台，你出不去，你没有那么大的这个作战半径，那就没有任何意义。但中国人不想这个啊，他再造一艘航母，你看，多好，就是他说这为什么不拉到中国来修啊，等等一系列的惋惜，就是这个意思，是一种捡破烂的这个心态。那还有一种心态是什么心态呢？就是觉得自己很牛的这么一种心态。那你看，我们把瓦格良号都修好了，我们修成现在这么牛的一个航母，那这个航母，你看你本国都不会修了。你这个俄罗斯也太差了，这个是一种瞧不起的，这一种是高傲自大的这样的一个心态。那么第三种心态就是我最开始讲的这种俄罗斯情节的心态。那中国人在这方面体现出来的东西呢，非常非常强烈。就是如果说中国社会你解决不了中国人的俄罗斯心态、苏联心态，就是这个整个的这个情节，你想步入一个现代社会，那个是非常非常难的。那么中国人从这个库兹涅佐夫号放弃维修，然后变成一艘淘汰的这个航母，中国人除了可惜之外比俄罗斯人还觉得可惜，他就没有体现出这里能反映出来一个什么样的问题。你比如说这个俄罗斯这么多年就为什么连维修的能力都没有，就一直是修不好，一直是一手破舰。你就没想，就俄罗斯从苏联解体之后，就是说，普京这么多年宣扬，就是他那个也叫让俄罗斯再次伟大这样的一个东西，给俄罗斯带来的是什么？你带来的是先进还是落后？那我们看到了，他给俄罗斯带来的是，从他上台之后2000年到现在，整个科技水平一步一步的这个倒退，那么倒退到现在，就是说一艘航母也没有了。我估计以后会出现一个更大的笑话，有可能会说，就是说，俄罗斯的那么多核弹头其实已经没有用了，已经打不出来了。那这个可能性都是有的，就是在这次俄乌战争当中，它暴露出来的整体的这个颓废，是大家没有想到的，但是我们从它整个科技水平的落后，这是人人可见的，显而易见的。汽车、手机，你什么都不能造了嘛。你除了能卖石油、天然气之外，你任何事儿就不能干了。然后你手里只把着一个核按钮，你除了能想按这个核按钮之外，你什么都不能干了。就这个是中国人其实也都没有怎么思考的。那么说，当一个国家它在衰败的时候，就衰败它不是一下子就衰败了，就是一滑到底，而是一个缓慢的过程。而在这个缓慢的过程，就是这个国家它的整体的大共同体意识，它会强调它的强大。就是像俄罗斯这样说，我有多牛多牛，我有多强多强，而且他往死了会喊自己的强大，而且也会喊让自己再次伟大。其实美国也存在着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特朗普提出让美国再次伟大，他这种提法可以讲代表美国开始衰败。那反过来看中国呢？中国无论你从任何角度上说，就是它整个这个惯性、经济惯性和所有惯性还在，就是还在从2012年之后，它虽然还在往上冲，但是这个力量其实它还是减少了。就是我们看到我们军事能力呢，在各个方面呢是非常快速的提高，但那也是一个总量上的提高。就是我们不用从军事上看各个方面的这个强盛了什么的，也不用从这个经济可以说都不看，就你看中国体育这几年的表现，那你就知道是个什么样。就如果中国人不走出苏联和俄罗斯这个情节，那么你整个的这个民族命运与俄罗斯也将殊途同归。好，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